我们知道拜习通了一通电话，而且一讲讲了快两个小时。在拜习热线之后，到底中国的态度有没有转变呢？现在是不是美国一直在逼中国表态选边站呢？美方最新援助的武器是给乌克兰带去了稳定和安全吗？对于乌克兰的平民来说，他们更需要的是食品和睡袋。中方向乌克兰方面提供的是食品、儿童奶粉、睡袋、棉被、防潮垫。我听说连俄罗斯的猫、俄罗斯的狗、俄罗斯的树都要被制裁。我还听说柴可夫斯基的《天鹅湖》也被禁演。柴可夫斯基是著名作曲家，他已经死了100多年，他又何罪之有呢？《天鹅湖》又何罪之有呢？啊，赵立坚说，俄罗斯的树啊、猫啊、狗啊，连《天鹅湖》都被禁演，那什么都无所不制裁啊。所以呢，在拜习热线之后，美国也暗示了说啊，如果你再挺俄罗斯的话，不排除对你进行二级制裁。中国媒体的说法是，这一通拜习热线是拜登所导演的一场超完美陷阱，就是要让中国跳到陷阱里。教授，对，大陆方面是这样说法了。我看刚才我看到那个教廷那个官员呢、他还认为就是说这是北约啦、美国啦哈，那么搞了一个大陷阱哈。当然，我想现在这个中国跟美国方面呢，当然都是各说各话了。是，你看这是这个拜习会里面就看得很清楚了嘛，没有，几乎没有是改变原来的立场。那么前天吧，我看到中国驻美的大使啊秦刚啊，他接受这个哥伦比亚广播电台的访问啊 CBS 访问里面，你看他那个访问那个记者啊主持人啊非常凶悍的、一个问他说你要不要谴责俄罗斯啊，对一个，结果你看到秦刚没有一样是让步的，没有一样是让步的。所以到现在为止我们看这个问题啊，那教授我先打个岔哈、既然你谈到了秦刚，那我们就来听听这一段秦刚的态度。Has Xi Jinping, your president, told Vladimir Putin to stop the invasion? Do you condemn it? Actually, on the second day of Russia's military operation, President Xi Jinping did talk to President Putin.Would you be concerned if Russia amassed more than 150,000 troops at China's border? Mm-hmm. Well, that's why we want well, just to, be clear, to have a China, good, you would, good you would, friendly, good neighborly relations with Russia. But you would recognize what is good, friendly, neighborly relations with 150,000 troops on the border of a neighboring country and then to send those troops into that country. Well,In those circumstances, why can't you condemn this as an invasion? Mm-hmm. Well, let's don't be naive. Condemnation. 主持人蛮凶的哈，差北北哈。好，那我们回来讲中国。那如果中国就像教授你说的，他的立场不改变，态度不改变，那有没有可能美国对他进行制裁呢？我想美国过去像这样子，如果他没有一个证据哈，现在就是说你中国有没有，你说你不谴责哈？或者是不参与制裁的行列啊，这你不你很难怪中国嘛，对吧？现在全世界其实还有100多个国家都没有参与制裁的，所以你觉得他需要证据吗？他以前打中东战争的时候，顺便生化武器，不见得需要证据、啊。那么他这样，你没有证据，你要制裁的话，那你就是在大陆方面，就是你就是刚才中国方面一直强调就是这个片面的嘛，而且是无意义的。那么中国西方那个制裁其实也有过了，我记得那个天安门事件的时候啊，那么也是对中国采取制裁。啊，那制裁没多久就很快就结束了，很快结束了。你看那个，当时日本也参与这个制裁的活动，但那个海部俊树啊，那第二年他是第一个西方国家领袖要回到大陆去了，去访问大陆、但是我们回来看，刚刚教授说你没抓到证据，你怎么制裁人家？问题是中国真的不会有证据被人家抓到吗？这是另外一回事了，因为中国和俄罗斯他们也签了友好协定，而且之前说是无上限、无止境，哈，要全力挺俄罗斯，包括中国的主播，我们来看主播写了什么，蛮有意思哈。主播怎么解读这一次的热线呢？他说这一次啊，拜登跟习近平的热线是什么意思呢？他们的解读是这样，我想主播代表的也是大部分中国人的想法。他说，拜登打电话给习近平呢，目的是你能不能帮我打你的朋友？
这样呢，我以后就可以专心来打你。哈，这是主播的解读，而主播的解读呢，可能是很多大陆一般民众的看法。换句话就是说，在俄乌战事这一场战争里头，中国以及大部分的老百姓是站在俄罗斯那边，在感情上他们是支持俄罗斯的。那中国有没有可能像过去对北韩、对朝鲜，就是表面上我也谴责你啊，所以你不可以搞核武啊，但私底下他确实在援助他，他确实在跟他买东西啊，确实给他经济支援，所以有没有可能表面上中国不会讲破，也就不会把话讲死，说哎呀我谴责你或者你不应该，但是私底下他确实在帮他忙，有没有这个可能？如果他中国真的要帮助俄国的话，他只有升高这个双方的这个贸易啊，这个关系啊，但是至于这个俄罗斯要把这整个关系里面得到的一个利益，是不是拿来打这个乌克兰？那是你是俄罗斯的事情嘛，对不对？我们两个之间的这个加强关系，那你可是老美的意思是不是连跟他买油也不行是吧？他也算资助嘛，就是说站在美国的立场，说如果你挺俄罗斯，我就要对你进行制裁。哎，对，买所谓的挺是不是连包括买油也算？那买油的话，那欧洲买油更多啊，欧洲买油更多啊，对不对？那么你除非他提供军事设备，对，现在问题就是说你是不是提供军事设备？但你要晓得，中国的很多的军事设备是从俄罗斯来的，是不是？很多是从乌克兰来的，是吧？所以你今天的美国现在最在乎的一点呢，就是你是不是你刚才讲的啊？你偷偷你讲不帮助他，结果你偷偷的这个提供他一些这个资源。那中国他讲他两边都提供，他提供乌克兰现在也是人道资源啊，各方面呢、啊，他也是一样提供。而且你不要忘记了，这个中国在这个角色上面为什么那么样进退两难呢？因为他跟乌克兰关系也很好啊，他跟俄罗斯关系也很好。你如果把大量的这个提供这个帮助，像西方所说的军事经济援助给俄罗斯的话，那情何以堪呢？乌克兰，对，乌克兰现在是中国的一带一路里面这个非常重要的一站呢、啊，是不是？所以而且这个乌克兰跟这个中国之间的这个贸易关系啊，中国是乌克兰这个最大的一个贸易伙伴的啊，所以而且中国他也考虑到跟欧盟的关系，对，所以各位应该想想看，就是利益嘛。我们现在看这个问题，只要看利益，就是说你中国，你对这个问题你要采取什么样的态度，就要看中国他要衡量他自己对自己是不是有帮助，他不会做的亏本的事情的，他不会因为要讨好俄国，那么他又得罪欧洲啊。那么他又得罪乌克兰，这种事情他不会干的，所以他一定是这个一方面进退两难，他一方面他是待价而沽啊。我判断到最后一个结果，大概目前最有条件出来调停的应该还是中国，他要保留他的这个角色，因为你美国方面你是偏向乌克兰嘛，是不是？啊，那北约他不等于当事方嘛啊，那中国他只有又跟乌克兰关系不错啊，又跟俄罗斯关系不错啊，他又跟欧洲关系啊，也非常的密切啊。那么在这个情况之下，那么中国呢，它应该站在比较一个中立的角色来扮演这个调停啊。那他有出来调停，岂不是拜登帮他搭了一个棚子吗？帮他做了一座桥给他走吗？对。可是另一方面，因为这是吃力不讨好的事情啊，吃力不讨好的事情。那么你要出来调停，你必须要雨露均沾，对不对？你不要让双方都要满意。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到中国今天呢，西方国家还有很多这个，我看了媒体上面哈。包括乌克兰，包括俄罗斯，都希望说你中国赶快出来吧，啊、嗯，尤其是美国，你赶快出来，就希望中国你陷进去嘛。那中国他今天说，除非哪一天哈、啊，那么各方面都来要求我啊，当和事佬，那我出来。可是这是要谈条件的，谈的。所以我比较担心一点，就是说，中国将来如果这个磨合的角色哈、啊啊，是因为跟美国方面这个各方面的要求的时候，那么你要给他什么样的报酬？你要什么样给他利益？这个时候我就比较担心，我们现在来看这个问题的时候啊，我们要考虑到中美之间是不是因为这件关系啊，啊，将来有走向比较关系和缓的可能。那么现在这样子的状况，其实西方很多人，包括中国很多人，他们都认为这未尝不是一个中美缓和关系的一个机会，啊，所以在这个情况下，我们如果现在下注下得太清楚啊，认为中美之间一定为这个乌克兰这个战争最后搞得你死我活啊，我们开始来这个选边站，我觉得这是非常危险的事情。你要考虑到他们俩好起来怎么办？对，他们俩好起来怎么办？对呀、啊，你要各种这个假定，你都要想象。因为之前就是他们俩吵架嘛，哈，中美贸易战，那我们就拿到很多转单了。他们俩好起来怎么办呢？就中国的媒体的说法啦，也蛮有意思的。他们下了一个注解，他说呢，拜习热线呢就是熊跟羊在打架，叫我猪买单。
啊，想叫我买单没那么容易哈。当然，我们后续要观察中国的态度，从过去的模糊有没有可能转为比较鲜明的态度，甚至有没有可能扮演调停的角色。好，不过我们还是回到台股今日最重要要带你来关心的是涨价题材。涨价题材在上个礼拜很夯哦，但难道现在涨价题材已经失灵了吗？最被关注的应该是航空了哈，因为我们上个礼拜谈到那个票价要大涨啊。现在我妈那天跟我说，现在到日本去玩，据说机加酒要75,000哎，75,000去日本哈，所以就可以想见后续的票价一定是一路往上涨。但涨价题材好像失灵了。因为今天大盘哈攻到了半年线，但量缩，今天只有2500亿，所以少掉了500-600亿，所以大家对明天呢开始有一个想法啊。大概像这种波段哈，涨幅已经20%的，但没有进一步的利多，可能有人会调节啊。所以你可以看到今天航空的长荣航、华航啊，到华邦电哈，这个大同都是个情况啊。那这些就是涨了20%。那今天有没有人带头卖最重要啊？有没有人带头卖？对，好，我们看到华航这个波段都已经20%了，我们画到这个线型啊。华邦虽然没有20%，接近了啊，大同是20.8%，我觉得比较这个可能会率先下来的哈，应该是这个宜利电啊，因为宜利电的话呢，这个基本面并不是很好。我们看2497的宜利电啊，然后看一下外资啊，外资其实在这个最近的这三个交易天已经呈现了一个调节啊，这三天已经调节了，但是刚才的2610的华航哈。因为是油价反弹啊，而且现在大家抓不住，万一油价真的给它上去的话，当然会压抑这个航空。但是今天外资并没有卖超华航，所以明天再看看，这个没有立即的危险啊，还没有立即的危险。对啊，但是呢，我们看306金豪科啊，3006，金豪科这个波段哈，其实已经涨了快，这个有立即的危险，因为今天外资开始大卖了，开始大卖。那为什么？因为波段的涨幅太大了，所以已经开始调节。但是华邦虽然涨幅有达到接近20%，但是外资今天也还没有立即的危险，还没有立即的这个危险，所以要注意一下。外资有调节的话，波段又满足了20%，就要小心。好，所以所有的答案都在筹码。